SFC 呢，今年是成立了第二年，那每一年的活动啊，我也很开心，很多的歌迷都会很热情的去参加，然后看到你们很开心，我也能够感受到，那我也觉得这也是我能够为你们付出的一点小小的心意，因为我觉得你们为我的付出太多了哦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你们总是会在第一时间会跳出来，然后帮我撑腰，所以现在要为大家演唱这首歌曲呢，叫做是 We Are Family。 几年我们的恢复非常的可爱，很有意义的，我们两个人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变成一个很大的爱心，爱心，爱心，郭富城，爱心，刘德华，爱心，张宇，是啊。